方才夫人回江州了，据说她带了一个四岁的孩子，人呢？线索断了，挖地三尺要把他找出来。是，四岁？难道是那天晚上？妈，你居然把我骗到酒店相亲，我是不会同意商业联姻的，你就死了这条心吧。什么商业联姻呐？那柳氏集团的女儿一直可是仰慕着你的。 小美人，你别跑啊！我妈居然给我下药！难 너만을 원했다. 사랑해. 너를 잊지 못해. 난. 5年了，我沈雨晴终于回来了。妈妈，你不是说回来给我找爸爸吗？妈妈，你什么时候去给我找爸爸？你们就没有定情信物吗？ 定情信物，有一个玉佩，可惜我弄丢了。KT团江先生刚刚完成一个重大项目，目前天气团市值达到上千万点。妈妈，这个人是我爸爸吗？我和他长得好像。怎么可能？他怎么可能是你爸爸呢？那我爸爸是谁？ 小美人，你别跑啊！你想到我后妈和沈安西居然为了生意给我下药？哪个男人到底是谁？妈妈，不是说你上班要迟到了吗？哦，对，我要去上班，菲菲，你在家乖乖的哦。嗯。哎，哪个不长眼的？小雨，你。 你怎么会在这儿？你不是应该在5年前死在那个老男人床上吗？当年果然是你和你妈陷害我。沈雨晴，你还回来干什么？江州是你能待的地方吗？难道是回来抢家产的？沈雨晴，我警告你，别以为你回来段哥哥就会回到你身边。我可告诉你吧，我跟段哥哥马上就要订婚了，我怀孕了。 你们订婚跟我有什么关系？小雨女，段哥哥，沈雨晴出轨的视频，你不是已经看过了吗？他可是为了钱才跟那个老男人出轨的。沈雨晴，我警告你，你要是敢不要脸的勾引段哥哥，我会让你吃不了兜着走，在江州待不下去。瞧瞧你这身打扮，应该很缺钱吧？沈安信，你怎么有那么多的屁眼放？我要去工作了。 哎呦，你怎么还在这儿？你看看现在都几点了，你不想干了？来，把这杯酒啊，去给那边客人送过去。今天来的可都是祖宗，咱们一个都得罪不起。你好，我这就去。你两个眼睛出气儿的呀！ 什么东西？你两个眼睛出气儿的呀？什么东西？对不起，刚刚有人绊我，真的对不起。这条路是你走的吗？你没看到这这么多有钱人啊，赚到了哪个你赔得起，知道我这发型多少钱做的吗？你知道我这礼服多贵吗？我告诉你，把你卖了你也赔不起，打扮的跟个妖精似的，过来勾引男人的吧你。我是，千万不能因为一时冲动把工作给丢了。
佩林，这个女人一看就是故意来勾引你的，你赶紧让她走。我们是不是在哪儿见过呀？怎么这么倒霉啊？做完这个兼职，我还得去律所面试。嗯，不能再浪费时间了。我经常在这种地方兼职，可能见过。我们走。杨雨翔，你被开除了，快给我滚蛋！李总，怎么回事？我不能没有这个工作。得罪了柳氏集团的千金。原来是他搞的鬼。李总，你听我解释。哎呀，你别解释了，看在认识一场的份上，沈玉强，我告诉你啊，江佩林不是你能勾引的，惹了他，别说你，就连我都得跟着倒霉。你别癞蛤蟆想吃天鹅肉了啊！你呀，只能找我这种人啊。你跟着我，以后吃香的喝辣的，我每个月给你3万，只要把我伺候高兴了，再给我生个儿子，以后我跟我老婆离婚，娶了你，怎么样啊？滚！要生孩子让母猪生去，不要钱，还生得多呢。你要生孩子让母猪生去，不要钱，还生得多呢。你滚！把她给我赶出去，这个女人以后再也不让她进来。沈玉清，从今以后，让你在这行再也没饭吃。哼！不要碰我，我自己走。这个女人很熟悉，好像在哪儿见过，怎么想不起来了呢？总裁，你妈刚才来电话，说我给你安排一个生活助理，说问问您的意见。我不同意，别让她胡闹。都怪那个江佩林，都怪那个柳娜娜，怎么办啊？菲菲明天交学费。我得赶紧找个工作呀！快看快看，蒋老夫人在给蒋家找生活助理。生活助理？那不就是保姆吗？什么保姆不保姆的？只要能经常见到江佩林，就有机会变成江太太，而且月薪5万呢。真厉害！月薪5万，这么高 ？K 集团招私人生活秘书，每天工作6小时，月薪5万，钱不钱都无所谓。我只想当 K 集团的女主人，这可是跟江佩林朝夕相处的机会，不给钱我也去。喂，明天的体检我不去了，公司要加班。5万，不就是当保姆吗？工作没有贵贱，这个对当妈的没有难度。先去律所面试，再去江家。嗯、啊呵呵，行了，虽然你几年没有工作了，但你的学历很好，就暂时先在我这里先干几天试试看。真的？你先别高兴。我这里正好有一个扰民的案子，就交给你去做吧。我看好你，我一定不会让你失望的。告我，法务部也是刚收到消息，说是我们分公司装修声音太大扰民了。我已经派人打钱给户主表达歉意了，但是他们说钱没收到，所以把我们给告了。律师马上就到了。有意思，律师是谁？啊，你是你，总裁，你们认识啊？认识？不认识。哎，昨天就见过一次面，也不算认识吧。你先是出现在展会，现在又以另外一种身份出现在我的公司，你认为是巧合？到底是谁安排你在我身边？江总，你误会了，我只是缺钱，多干了几份工作而已。去告诉你们老板，让他另外派个人过来跟我谈。江总，我是不是哪里得罪你了？你不能这样，我第一天上班，你这我们老板会开除我的。那你就回去辞职，让你们老板换个人过来。啊？有哪个字听不懂吗？我倒要看看你想耍什么野招。嗯，恭喜你完成了打扫卫生做饭等一系列考验，我们夫人很满意，你是唯一被留下的人，从明天开始你就可以到家里来上班了。好，我一定好好工作，好好照顾夫人。不是照顾我，是照顾我儿子佩林。
什么？这下干净了，一定不能让他们挑出一点毛病来。糟糕，赶紧找拓跋。哎，总裁，没事吧？管家，管家，少爷，今天这地是怎么回事？这个地板是新来的助理拖的，我马上去接过他。叫人再送一份文件过来。那个助理，你自己看着办。沈雨晴，沈雨晴，你被解雇了。解雇？为什么呀？我今天刚上班。沈雨晴，江家是有打扫规定的，但错了就是错了，你明白吗？原本我是很看好你的，因为你是所有面试里面最听话懂事的，可是你惹怒了少爷，我也没办法。管家，我昨天预支了工资，已经花了一半了，你现在辞退我的话，我没有钱还给你。钱你可以以后慢慢还，收拾东西你走吧。一天一月一七一年，想不想永远？是他又见面，是巧合还是我们未来的诗篇？又见面了，解释一下，你怎么在这里？你就这么缺钱，一天打三份工？我现在混得这么惨，都是因为你。我恨不得把你这张漂亮的脸蛋打得鼻青脸肿。你说我为什么在这儿？我是这新招的保姆。昨天的事儿，我真的不是故意撞你的，但是你的女人不原谅我，把我展会的工作都搞丢了，律师饭碗也没了。你说我为什么在这儿？现在连这份工作也丢了。你开心了？扫把星，现在你要开除我，我上辈子欠你的吗？开除就开除，我走了，再见。等一下，你还想怎么样？我现在的演技简直是炉火纯青，为了活下去就得会演戏。展会的工作我会安排人去调查，我昨天说了，你来 K 集团做我的私人律师，如果你愿意，这儿的工作你也可以继续做。哼，果然上钩了。沈雨晴，你到底是不是他？我一定会查清楚。管家。少爷。明天安排他来 K 集团上班。是，少爷。你认识总裁？见过两次，有点误会。你去忙吧。总裁既然为了他网开一面，这个消息是不是应该跟夫人汇报一下？难道他和总裁真的有什么纠葛？算了，再等等，万一我猜错了，这丫头一定会倒霉。这个女人一定有问题。总裁，查过了，沈雨晴的确是因为柳小姐的刁难而丢了工作，而且我调查了她的社会背景，没什么问题，她是个孤儿，家庭条件很差，怪不得干活那么熟练，不像是临时学习，而像长期做过。而且我仔细观察过，她的手比平常女孩粗糙很多，应该不像说谎。明天孙氏的千金要来公司当财务总监，听说是老夫人安排的，没什么事儿，我先出去了。孙小姐，您吃水果。我上午在公司等了一上午，现在又在家里等了两小时，佩林到底什么时候回来？少爷的事情我们也不好过问，要不您先回家。喂，你新来的？嗯，去把院子里的花浇了，没看到花都快死了吗？这屋子里啊，每个女主人就是不行。哦，好，我立马去。你玩够了吗？你玩够了吗？啊，对不起。嗯，为什么没去 K 集团上班？我这不是没空吗？我可不想活在你眼皮子底下。沈雨晴，你怎么干活的？少爷，
我不是故意的，他突然出现吓到我了。你的意思是，是我的错？我不是这个意思，我下次保证一定注意，一定注意身后动静。哎，你别生气了。哼，你威风什么？本小姐还不干了呢。嗯。啊，完蛋了，君子动口不动手，你可别打我。没追上我吧？吓死我了。沈雨晴，工作时间谁准你私自离开的？不，无故旷工，扣500，赶紧给我回来！那我马上回去。奇怪，管家不是看我砸了他们娇贵的少爷吗？还是说江佩林已经原谅我了？算了，赚钱最重要。嗯，哎，佩林。你全身怎么都湿透了？光换个衣服怎么行？会感冒的。大夏天的，我没那么娇气。你怎么还在这儿？管家，还不让你们家厨子给佩林做一碗姜汤？不用了，我们江家什么时候轮到你一个外人在这指手画脚？我哪敢呀！江姨让我来照顾你，我当然得把你照顾好呀。喂，妈。这个孙婉婉是你派过来的吧？你又在耍什么花样？婉婉这几天就住在你家里，她家人都出国了，她一个人在家我不放心，她在那里也能帮我照顾照顾你。我不需要，让她走。我都说了，您就别再多此一举了，我已经有江太太了。就你说的5年前的那个女孩，那你把她找出来让我见见呢？你自己都不知道人家长什么样，我看你就是胡编了一个人，糊弄我的吧？就这么定了。少爷，沈雨晴回来了。我公司还有点事，让他把手机打给我。是，少爷。站住！还不快把手机给少爷送去。哦，你的东西。你说话很没规矩。我是来工作，又不是来做奴隶。不服气啊？怎么会呢？我马上写。沈雨晴，我警告你，啊、别仗着自己漂亮去勾引佩林，也不看看你什么身份。哎呀，我没有，是管家让我送手机，我也不想去。别装了，别以为我不知道你在打什么主意。以后离佩林远一点。你想爬上他的床做梦？别怪我没提醒你，之前有个不知死活的女人想爬上他的床都被扔了出去。你要再敢打什么歪主意，这份工作你就别干了。你要那么喜欢他，你就把他拴在你裤腰带上行吗？你这是警告，再有下次我可不会这么客气。你也不出去打听打听，谁敢得罪我？嗯，就凭你一个小小的保姆，你也配？哎呀，雨晴，你没事吧？没事。别老和他起冲突。这位豪门小姐的妈跟咱们老夫人是多年的朋友，他们俩希望她嫁给少爷，所以把她送到这儿。这说不定以后就是江家的少奶奶，你得罪她。没你好果子吃。那少爷喜欢他吗？就因为少爷看都不看他一眼，所以他现在看谁都不顺眼。今天晚上少爷回来的晚，你晚点下班。啊，不是说每天工作时间是6个小时吗？管家，我能不能不加班啊？我家里有急事。放心吧，我会给你3倍的加班工资。3倍？好好好，我保证完成任务。去把少爷的房间打扫一下。好。你不是都已经到下班的时间了吗？怎么还不走？该不会是想等佩林下班吧？管家让我加班，你以为我愿意啊？我告诉你，别在我面前耍心机，别以为我不知道你的事儿。你之前就是为了勾引佩林，被柳娜娜收拾了，结果又跑到家里来。你觉得我还会信你吗？爱信不信，
你不会把我一个保姆当成你的情敌了吧？孙小姐，你也太没自信了。你，我们家和江家约好了，如果我三天之内还拿不下江佩玲，我就只能走人。不行，我绝不能被一个小保姆比下去。我马上离开这儿也可以，你给我钱呀，我立马走。你说真的？真的，当然了。用钱买我走这个事儿应该挺划算的吧？你看上去也挺有钱的。50万。给我50万，我立马离开江家。嗯。别说50万，就算500万，我动动手指头都能拿出来。不过我现在身上没带钱，晚上给你。你先去办理辞职。那不行。我要去辞职了，你不给我钱怎么办？再说这个工作你不知道待遇有多好，有多少女人挤破头都想进了。要不我去找柳娜娜谈一谈，说不定她给的价格比你还高呢。柳娜娜怎么可能比我有钱？好，我现在就叫人把钱送过来，你拿钱走人。好。沈雨晴，你预支了工资，签了合同，你要是敢现在辞职的话，我保证江家的律师会把你告到倾家荡产。孙小姐，如果你是来收买江家佣人的话，我现在就给夫人打电话，这个人可是夫人亲自挑选的。我没有，我刚刚就是在试探他。管家，你也看到了，她就是一个贪财的女人，像这种人根本不配留在这儿。沈雨晴是去是留不是我能决定的。孙小姐，您还有两天时间，如果您还不能爬上少爷的床，只能离开这儿。知道知道，我的事儿什么时候轮到你一个下人操心？他今天不是多看了我一眼吗？哼。少爷，您的意思怎么办？依照规矩，沈雨晴不能继续留在家里。留下他。总裁，今晚8点还有个宴会邀请参加。不去了，没兴趣。今天早点回家。好。管家，今天的事儿我无话可说，想辞退我你就辞退我吧。那个预支工资的话，等我有了钱再还给江家。那个我先走了。哎，你怎么在这儿？这是我家呀。哦，我已经辞职了，再见。嗯、谁说你可以辞职的？管家说我犯了错，你们要开除我。你就这么着急离开，做了亏心事啊？不是说很缺钱才来这儿的吗？不是说家里有80岁的老母亲要养吗？我是缺钱，但是我有尊严啊，我又没犯错。跟孙婉婉要50万，不算做错事？我一没偷二没抢，让我离开江家就给我50万，我为什么不行动呀？你要是觉得我犯错了，你就开除我。下不为例。你不开除我？你把自己说的那么可怜，我就这样把你赶出去，岂不是很没人性？我要的东西呢？马上就能送到。只要能嫁给江佩林，所有的风险都值得。这个药没有男人能抵抗得了。雨晴啊，你现在把这杯水送到楼上少爷房间。我啊，可是孙婉婉在他房间。少废话，赶紧去。哦，佩林，这是我特意为你准备的法国红酒，你就尝一口嘛。我的这杯已经喝了，你不是应该把你这杯也喝了吗？喝完出去。佩林，你让我做什么我都可以，我真的好喜欢你啊。滚。完蛋了。贱人，谁让你进来的？
哎呀，少爷，你没事吧？这个女人坏了我和佩林的好事，快把这个不长眼的东西给我赶出去！你敢算计我？你敢算计我？我没有我。把红酒拿去检查，我要马上知道结果。好的，少爷。哦，我去帮忙。那个，我身体不舒服，我请一个星期病假。少爷，酒里下了催情药，药性很烈。哼，把他扔到孙家大门口，以后别让我再看到他。是，保镖，把他给我送回孙家。放开我！放开我！放开我！你知道我是谁吗？佩林，放开我！学费10000块，生活费3000，杂七杂八的费用2500，留个救急的钱1500，剩下的钱用来还债，还有60啊！哎呀，我要怎么还呀？喂，小冉，什么事儿啊？雨晴，有个高档会所招临时招待，你去不去？那种地方不去了吧。你这么个大美女怎么老放不开呀？这怎么赚钱呀？而且菲菲现在用钱多的地方是呢，真的1小时3万块，我可是托了好几个关系才帮你找到的呢。好，我去。哎呀，这裙子也太短了，怎么穿啊？你就是小冉介绍过来的吗？啊，进去吧，里面的人你得罪不起，小心伺候了，小费少不了你的。啊，你们俩和他一块进去。好。真是冤家路窄，他怎么在这儿？站住！你去给他倒酒，不懂规矩。我是新来的。新来的好啊！您来伺候我们这儿最尊贵的大少爷，今天晚上他要是把你带走了，给你200万。还是再不碰女人，外面就该穿的不行了。我就是来倒酒的。别的我不干。哦，更有意思了啊。那行，那你就去给他倒酒，可是别怪我没提醒你啊，他脾气啊可大得很，更加不能惹，在你来之前啊他已经扔出去好几个女人了。赶紧的啊。是你，我找了你6年，你怎么在这儿啊？跟我回家。哎，江总，是我是我，我申雨晴。为什么他总是让我觉得很熟悉？惊喜啊，申雨晴，没想到你是这种人。这就是你说的身体不舒服要请假。我怎么你就这么缺钱啊？是我江家给的工资不够吗？需要你抛头露面来做这种事？我怎么了？我一没偷二没抢，大晚上赚辛苦钱我就倒倒酒，别的我什么也没干。而且现在下班时间，就算是你也无权干涉我。这么牙尖嘴利啊？本来就是嘛，现在是非工作时间，你凭什么管我呀？多少钱一碗？多少钱一碗？啊，完了完了，这可是经理说的50000块钱一个的杯子，这杯子碎了，那我今天挣的钱还不够赔的。江佩林，你果然是个财星，碰到你准没好事。说，多少钱一碗？我都说了，我只是服务员，别的事我都不干。
居然敢吼江大少爷，他死定了。哎，行行行行，这杯子啊借我账上啊，人家新来的，借你紧张，别吓着人小姑娘。赶紧给江大少道歉。少管闲事。切，我不管我不管，那要不要叫人把他扔出去啊？江总，您消消气，他刚来不懂事，我来给您倒酒。哎，如果不想被丢出去，就马上消失。嗯，跑什么？回答我的问题。你们出去。哎，出去出去出去。你也出去。哦，我出去，我出去。嗯，回答我。2亿，不，3亿，3亿一晚上。这下堵住你的嘴了吧？不，你有什么资格问我？好家伙，这女的也太看得起自己了，居然敢跟江大少爷要这么多钱。江总肯定会让他滚的。成交，今晚。你陪我，成交。今晚你陪我。啊！哎，不是不是不是，我开玩笑的。我没有开玩笑。并没有太多，有毛病啊。要不要派人给你抓回来啊？难道你这么有兴趣？不用，他跑得了和尚跑不了庙，他是我的女佣。你说什么？女佣？什么辞职？什么辞职？我记得合同里只有我们能解雇你，你自己不能随便辞职。沈雨晴，你已经犯规很多次了。管家，我求求你了，我是真的有不得已的苦衷的。你是少爷的人，这事儿得征求少爷的意。哎，别别别，千万别，这种小事就不要麻烦他了。你果然是江家的女佣啊，咱俩又见面了。你不仅敢对江佩玲甩脸子，还敢跑，还敢咬他，我很欣赏你。你怎么在这儿啊？江佩玲对你很有意思。鬼稀罕他对我有意思。想辞职，那你就去和 K 集团的律师团打官司。想辞职，那你就去和 K 集团的律师团打官司。不是吧？你居然真的让这么漂亮的女人给你当女佣，简直是暴殄天物，好不好？他就应该住在豪车豪宅里，被人伺候得舒舒服服的。要不你把他让给我吧。开玩笑开玩笑啊，我不会跟你抢的。告诉你个秘密啊，江佩林现在可还是单身，你也知道他身价，懂我意思吧？我来工作的，我对他不感兴趣。那你对钱肯定有兴趣吧？你都肯去那种地方工作，你一定很缺钱。你都肯去那种地方工作，你一定很缺钱。那什么，我先去上班了啊，咱俩公司见。我要喝咖啡。不躲我了。我没有，我只是去倒酒而已。你当我是第一次去那个地方？你是经常对那儿的服务员做过分的事才会这么想的吧？我可跟你们不一样。昨天晚上咱俩已经成交了。什么成交了？昨天晚上咱俩已经成交了。什么成交了？昨晚是开玩笑的呀，再说你那个钱不是还没给吗？不在。你没看看自己的银行卡余额吗？什么余额？3亿，昨天已经让人转到你的账户上了，协议已经达成，你赖都赖不了。江总，你是疯了吗？这可是3亿，不是3块钱。
你给我这么多钱，你眼睛都不眨一下的吗？我有的是钱。我当时就随口开一个玩笑，我也值不了这么多钱，我还你。哎，我送出去的钱是不会要回来的，没人能跟我还约。我还是得把钱还给你。你看看我，我这要身材没身材，要脸蛋没脸蛋，还穷得叮当响，我怎么敢对你有非分之想呀？你看看那个柳小姐什么的，长得多好看，而且还特别喜欢你。你觉得她好？嗯，好，那你把她送到我的床上来，我给你一个机会，把她送到我的床上来，如果你能做到，我就可以把钱拿回来。那我试试，不过你得给我点时间。半个月。好，明天我得请个假。又请假？这回真的有事儿，我身体不舒服。你要是敢让我再在那个地方看到你啊，不会不会，绝对不会。说，总裁，找到玉佩的下落了？查到什么了吗？有人说在二手市场古董店里面见过这个玉佩，总裁。这玉佩跟夫人有什么关系吗？她走的时候带走了我的贴身玉佩，找到玉佩就能找到她。已经找到卖玉佩的女孩了，叫王珊珊，经营一家女装店，生意很不好。玉佩是上周从她手里卖出去的，年龄跟夫人也吻合。去找她。好。欢迎。你是王珊珊？是。这个玉佩是不是一直在你手上？这个玉佩是不是一直在你手上？这不就是我卖了70万的玉佩吗？难道玉佩有问题？五年前总统到访，是不是你？你放心，这件事我一定会负责到底。我不知道你在说什么，说了什么乱七八糟？长得这么帅，居然脑子有病？不是的，这块玉佩你是从哪弄来的？说。我从一个地摊上花50块钱买的，后来服装店生意差，房租都掏不起了，我到处搞钱，想着把它卖了碰碰运气，没想到有人能把它当成个宝，花70万买了。总裁，夫人会不会是故意躲你，编谎话骗你的？她不是夫人，接着查。是。找到夫人了吗？那个玉佩的线索断了，但是只要找到当年第一个买玉佩的人，就能顺藤摸瓜找到夫人。总裁，过两天就是老夫人生日了，您看是不是要准备一下礼物？好。爸爸，爸爸。小朋友，你认错人了，我不是你爸爸。还说不是亲生的，就这眼睛跟鼻子，简直就是一个眉毛刻出来的。是呀，现在真是世风人下，大庭广众之下都敢抛弃亲生儿子。这孩子都哭成这样了，还不赶紧抱起来哄哄。这小孩和总裁的确有几分相似，不会是总裁的私生子吧？爸爸，爸爸，爸爸，爸爸。小朋友，我们总裁真的不是你爸爸，叔叔带你去找警察叔叔和你家长好不好啊？他就是。小朋友，你妈妈要是找不到你会担心的。都散了吧，散了吧，别看了，别看了，都散了吧。小朋友，我虽然不是你爸爸，但是啊，我很喜欢你。你想要什么，我都可以买给你，好不好？总裁什么时候这么有耐心了？家里亲戚的孩子，每次想让总裁抱一下，小朋友，他都冷漠拒绝。你妈妈呢？大家都觉得他不喜欢孩子，今天怎么对一个陌生的孩子这么宠溺？菲菲怎么在江佩林手里？菲菲别怕，妈妈来救你了。她知道我今天请病假，她要是发现我在逛街，我就死定了。菲菲，安娜，菲菲，你怎么到处乱跑呀？妈妈找了你半天了，吓死妈妈了，以后可不能这样了，知道吗？妈妈要是没有你，可怎么活呀？安娜，你，菲菲，赶紧过来。哎。请问你真是孩子的妈妈？哎，请问你真是孩子的妈妈？她都叫我妈了，肯定是啊。哎，小朋友，别害怕，你告诉我，她真的是你妈妈吗？
你下次注意啊，别让孩子乱跑了。这次多亏我们总裁，不然孩子多危险，这么多人，万一要是走丢了，那可不是闹着玩的。知道了知道了，谢谢你们啊。这声音好熟悉。哎，等一下。那个孩子他爸出车祸了，很严重，赶紧带孩子去医院。孩子长得这么好看，他妈竟然这么丑。菲菲，妈妈不是说过了吗？不能让陌生人抱你。妈妈，我错了，下次不可以了。万一遇到坏人把你卖了，你说怎么办？知道了。可是你不知道他很像爸爸吗？小兔崽子，你怎么就认定他是你爸爸？我和他长得很像啊。哪里像了？别瞎说。妈妈带你去买衣服。好。菲菲。菲菲。哎，是你啊。是你啊，爸爸。我和你爸爸长得很像吗？我要回家，你怎么还跟着我呀？我找不到妈妈了。要不把她交给警察吧。不，我要跟着爸爸。来。去查一下他的家人在哪儿。是。好。总裁，盛虹集团的董事长到公司了，说是要商量一下下一步的合作。去公司。那这孩子怎么办？来，蒋总结婚了。没听说呀。你看这亲热劲儿，说不定是红生呢，有私生子很正常。你看那张脸跟江总长得一模一样，肯定是他儿子，错不了。爸爸，我想去外面玩。那个王助理，你先带他出去玩吧。是，总裁。我说什么来着？还真是亲儿子。总裁不会瞒着所有人都结婚了吧？怎么着，总裁结婚还得告诉你？那个今天的会议呢就先到这儿吧。赵总，合作的合同我们法务部会协助办好一切的。好，那我就等待江总的好消息了。嗯。哇，爸爸的房间好大。爸爸，少爷。什么都不要问，也不要跟我妈告状。啊，不会不会，少爷，我什么时候跟夫人告过状啊？少爷真会说笑。少爷跟这孩子在一起，怎么连脾气都变好了？这两人长得还挺像的，不会真是少爷的私生子吧？现在已经在爸爸家里，应该把妈妈叫来，这样爸爸和妈妈就能在一起了。嘿嘿。哎呦哎呦，我的小祖宗！哎呦，你别跑了，慢一点，来吃点水果。哎呦呦，小少爷，你看，慢点慢点，哎，别跑太快了。哎，你看这个好看。沈雨晴什么时候回来？少爷，他说家里有事儿来不了。给他加工资，半小时后我要看到他。管家，我这几天实在是干不了，我实话跟你说吧，我妈丢了。啊，但找着了。啊，你的任务就是照顾好这个孩子。原来妈妈本来就在这里工作。爸爸，我喜欢这个阿姨。爸爸，阿姨？这个孩子以后交给你照顾，如果我发现他瘦了一点，我就会扣你的工资。等我找到了他的亲生父母，你再回 K 集团上班。阿姨，我饿了。去给他做饭。阿姨，我饿了。去给他做饭。好。少爷，刚好我家里有事儿，请几天假回去处理一下。嗯。
爸爸，我不是故意的。没事。嗯，盛晓，我衬衫呢？哦，我去帮你找。你摸够了没有？我去帮你找衣服。什么事儿？儿子，听说你把婉婉的孩子扔回去了。孙家好歹和我们是世交，你怎么能这样呢？你问问他自己都干了什么。哎呦，你天天这个样子，到底什么时候才能让我们抱孙子？我的事儿您就别瞎操心了。什么瞎操心？我待会儿当面跟你谈。不用了，时间也不早了，公司还有事儿，我要先出门了。我已经到门口了。啊，菲菲，去跟安逸玩躲猫猫好不好？好、啊。来。你干什么？儿子，你在家吗？啊，在。嘘，别出声，千万别出来。奇怪，那种熟悉的感觉又来了。沈菲菲，你怎么回事？又乱跑，这次还跟一个陌生人到别人家里来了。妈妈，对不起，我走丢了，找不到你，所以爸爸把我带回家了。不许叫那个大魔王爸爸。不准出声。妈，如果你要跟我聊孙家的事，免谈。你怎么有眼不进呢？哎，管家呢？他请假回老家了。哎，你那个漂亮的小助理呢？那个他出去买菜了。咱们江家呀，是个开明的人家，你喜欢谁，你就可以和谁结婚。如果你喜欢那个小助理，你也可以和他在一起啊。我和你爸都是没意见的。哎，什么声音？啊啊，那个我看视频呢，电脑没关。啊。我就说了，对对对，你有江太太了，不就是五年前有过一面之缘的那个人吗？人呢？儿子，你不会是喜欢男的吧？对了妈，你不是还有事儿吗？要不我先送你回去吧。不用，我开车了。啊、哎，包没拿、啊、这是谁的玩具、这是谁的玩具？这个随便买的。你小时候啊最喜欢看这个动画片了。啊，总裁，那个叫菲菲的孩子查不到任何资料，他好像不是本地的。派出所打听了吗？打听了，他们说没有人报案，说小孩子走失的。难道他的家人想通过这种方式遗弃他？总裁，这个孩子长得跟您真的很像，要不我们顺这个方向查一下。夫人不是带了一个4岁的孩子回江州了吗？这个孩子的年龄和夫人所带的孩子年龄一样，万一……孩子的母亲那天你也看到了，我觉得应该不会是他。他肯定不会是夫人。不过查一下 DNA 也无妨，你去安排一下。是。菲菲啊，叔叔陪你玩好不好啊？不好，我要让爸爸陪我玩。
爸爸有工作要忙，叔叔陪你玩躲猫猫好不好？好。那我们去你房间玩。嗯，走。走吧。菲菲啊，我数到十我就开始来找你了。嗯，那你快去藏好了。嗯，快藏好喽，我要数了啊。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，我要来找了，我要来找了，在哪呢？哎，怎么都找不到呀？藏哪了到底？哎，菲菲到底藏哪里了呢？哎，找到了，嘿嘿。那你藏，我来找你了。好，那你数数，我去藏了啊。十、九、八、七、六。总裁，拿到了。结果如何？总裁，您自己看吧。亲生父子的关系几乎为零。是的。菲菲跟你没有血缘关系。哇，妈妈的头发好长。我想出去玩。大晚上的去哪儿玩？沈菲菲，我告诉你啊，家里没人的时候叫我妈妈。你不会真以为自己是江家小少爷了吧？好吧，妈妈。哎，但是千万不能在别人面前暴露我们的关系，不然我们就死定了。尤其是不能让江佩林那个大魔王知道，懂了吗？懂了。有什么事不能让我知道？有什么事不能让我知道？没事没事，我们怎么会有事瞒着您呢？少爷，你吃了吗？饿了吗？哎，我帮你挂衣服吧。妈妈，你怎么了？刚刚他叫我什么？妈妈？我的声音怎么变成这样了？他刚才叫我妈妈，我的身体怎么变成这样子了？这什么情况？妈妈，你到底怎么了？菲菲，你刚刚叫我什么？叫我妈妈？妈妈，你是不是失忆了？快看看我，你还认不认识我？妈妈，你到底怎么了？啊，你啊！所以我们真的是灵魂互换了。所以我们真的是灵魂互换了。嗯。哎，菲菲没对你胡说什么吧？妈妈，你怎么了？没有，在我们换回来之前，最好不要告诉孩子我们灵魂互换的事情。他年纪小，我怕他承受不起这种事。嗯，我觉得你说的有道理。阿姨，我好困困。爸爸这就，阿姨这就带你去睡觉。小崽子还挺会演戏，看你能演到什么时候。菲菲，现在没有人了，你在医院为什么叫我妈妈呀？菲菲，现在没人，你今天为什么叫我妈妈呀？妈妈，你是不是傻了？你本来就是我妈妈呀。原来你们是母子，前后脚混进我们江家，到底有什么目的？妈妈，
你到底什么时候和爸爸相认了？你怎么就认为江佩林是你爸爸？我和他长得很像啊，动画片里说清轩父子都长得很像。光长得像可没用，得有证据。不是说你有一块玉佩吗？玉佩？你把他的样子画下来拿给爸爸看看。菲菲，早点睡，不然长不高了哈。嗯。你上来干什么？我是江佩林，我是江佩林。别闹了，沈雨晴，赶紧下去，一会儿总裁发现你占了他的位置，准发脾气。几天前我们因为一个玉佩去找了一个叫王珊珊的女人。这事你怎么知道？总裁的事你也敢打听？我是江佩林。我不信，赶紧下去。三年前你妈生病了，是我帮你在德国找的医生治疗的你妈。那个手术进行了12个小时零34分，这件事情没有人知道，除了我。不是你真是总裁啊？你怎么变成这个样子啊？说来话长，做两份 DNA 检测。是。你的 DNA 检测报告已经出来了，基因匹配度 99.99%， 这两个人分别是孩子的生父生母。好，谢谢医生。儿子，妈跟你说啊，柳氏集团那个丫头啊，我非常的看好。沈雨晴，你站在这儿干嘛？我一个月几万块钱请你来，就是为了让你站在这儿听闲话吗？去，把少爷的书房擦一擦。儿子，听妈的。夫人好。嗯，好。总裁，我去书房拿上次的合同。嗯。你再笑，这个月奖金没了。你刚刚说的是真的？亲生父母？千真万确。真的是他。那他当年为什么要逃走？现在又千方百计接近我，却不跟我相认。他的目的到底是什么？难道他对我一点印象都没有吗？沈雨晴啊，沈雨晴，你可藏得够深啊！让我苦苦找了你5年。总裁，要不要查查？要不要查查？不用，我自己查。那公司这边的事情，安排沈雨晴去公司上班。好。妈妈，你能帮我穿衣服吗？我去找老夫人。夫人，公司有点事情需要您去处理一下。是吗？你有事需要我去处理？啊？是是是。那个我一会儿啊有个重要的会要开，这个客户就得麻烦您去帮我签一下。嗯，那走吧。慢点。嗯，好。哎，坐下。我还没穿袜子和鞋子呢，马上出幼儿园要迟到了。来。爸爸，你不是不会穿吗？我要他帮我穿。啊。好啊，嗯，不行，我得把身体赶紧换回来。哎，江总，你看看我这个嘛，稳当的。我这个比较重要，来看一下我的吧。江总，我的实习项目等着你审批。看看我个嘛，江总。江总，江总，看看我的吧。我这个，哎，好，我们一个一个，看一下，一个一个来啊。江总，你们谁先来的？我的有重这个。看看我个嘛。江总，我看一下。保你满意。江总，哎，江看一下。哎，那您看一下，江总每天上班都这么辛苦，这些事情都好难啊。我根本什么都做不了。你看看我个嘛，江总，看看我个嘛，看一下，这个绝对行。哎，这是你谁啊？哎，这谁呀？
这个是我高薪聘请的私人助理沈雨晴小姐，你们以后有事儿呢直接找她就可以了。哎呀，这种小事就不要来烦我了。新品发布会的布置一切按最高规格来，我们 K 集团值得最好，今天要批的文件就放在这里，等江总批阅完毕之后，我会在下班之前通知你们来领。愣着干什么？动起来。总裁你好厉害啊，我还以为你每天只会瞪着眼睛发脾气呢。我必须想办法把我们的灵魂换回来。那你想到什么好办法了吗？那天电闪雷鸣，应该是触电导致我们的灵魂互换。哎，江总，您坐。啊，您先把这些资料批阅一下，我出去忙一下，我查查资料看看触电是不是真的会导致灵魂互换。那我先走了，加油。沈雨晴这身体可真不行啊，这才工作多久我就腰酸背痛。哼哼哼。江佩林。嗯。你怎么来了？你怎么来了？怎么是你？江总的名字是你能叫的吗？闭嘴！哎，你干嘛？你真的以为跟我互换身体就可以为所欲为了？啊，哎，不是，咱俩不是有个三个亿的协议吗？我要在规定期限内把柳娜娜送到你的床上。现在我正愁没有办法，所以就借用你的身体。用我的身体跟他打情骂俏？反正他喜欢你，这样你俩都不吃亏。沈雨晴，你好大的胆子，你怎么敢的？为了完成协议准备出卖我的身体？准备出卖我的身体吗？我没有。用我的身体当渣男，你真是扎的一套一套的啊。我以后不敢了。那你有没有用我的身体干别的事儿？嗯，佩林，这个茶叶呀是我父亲亲自让我送来的，这次两家公司的合作呀他老人家非常重视。你来干什么？沈雨晴，你一个下人也配问我的事儿？既然你那么想知道，我就告诉你，是佩玲请我来的。我昨天请她来家里吃饭。你这个蠢女人，待会儿再和你算账。既然柳小姐都来了，那就快请坐吧。我给你泡杯茶。我不喝茶，我喝芒果汁，让她给我做。不行。为什么不行？她不是你家女佣啊？她还要做饭啊。不行，就让她给我做。好，我给你去做芒果汁。哎，我现在不想喝芒果汁了，我想喝橙汁，鲜榨的。你聋子？我要的是带芒果的橙汁。我是你们江总请来的客人，你们就这样待客的呀？不喝我就到了。你竟然敢泼我！柳娜娜完蛋了。放开我！佩林，佩林，佩林，刚刚那个女佣，滚出去！佩林，你说什么？
在我发脾气之前，滚出去！明明是他，你也知道他是我江家的人，没有我的允许，谁敢随便欺负我的人？我给你5秒钟的时间，从我面前消失。如果做不到的话，我就马上取消和柳家的合作。佩林，滚！我们会回来了。我帮你倒杯水再走火。这样，那不如换个方式。啊！你做什么？是你说的要讲，现在又来问我。我不是那个意思，我说的是让你多喝点水，喝水对身体好，促进血液循环，可以让你的温度降下来，平复心情。你等着，我去给你倒水啊。嗯。你又想去？江少爷，你放过我吧。我知道错了，我不该用你的身体去撩拨别的女的。我有点高血压，真的。嗯，我被你帅的头晕。一天不演戏，你就浑身难受是不是？哎呦，你放开我，我要去做饭了。就算你不吃，菲菲放学回来也得吃的。哎，别动。他居然给我涂药，怎么了？发什么呆？你该不会是对我心动了吧？我才没有，这种小伤两天就好了，不用涂。爸爸，你们在干什么？我不会在谈恋爱吧？别胡说。菲菲，你说沈阿姨她像不像你妈妈呀？以后如果你愿意啊，你就可以叫她妈妈，或者你想叫她什么都可以。太好了。你说如果让沈阿姨来当你的后妈，她会不会虐待你啊？当然不会啦，她可是我的亲妈。那你条件反射而已，你不必放在心上。哎，大人谈恋爱真要命。菲菲说你是她亲妈，解释一下吧。我敢对我撒谎试试。事情就是她在商场走丢了，我怎么找都找不到她，结果她在你家出现了，还管你叫爸爸，我还想知道怎么回事呢。嗯，你这是想倒打一耙？我哪敢啊，这臭小子第一次在电视上见到你就非说跟你长得很像，还管你叫爸爸，我还不愿意呢。你说什么？我说啊，他遇到你就是天上掉馅饼，打着灯笼也找不到的好事儿。这还差不多，你别忘了咱们俩之间还有协议呢。可是我已经把柳娜娜得罪成那样，她现在恨死我了。既然这件事你做不到，那你就履行另外一个承诺，赔我一万。江总，你就不要为难我了，隐瞒我和菲菲的关系是我不对，你就大人有大量。我说过你是我的所有物，所以你做什么我都可以原谅。妈妈，我是不是闯祸了？没有了，菲菲，你那个爸爸那么厉害，他早晚也能查出来的，要不我们打包行李连夜逃走吧。妈妈，明天幼儿园要交学费。这又是什么学费？怎么又要交学费了？妈妈，又没钱吗？没关系，你可以用我存钱罐里的钱啊。菲菲，谢谢，但是赚钱呢是大人的事情，你就不用操心了。喂，江总，什么事儿？给我送一条浴巾。啊？给我送一条浴巾。这不合适吧？2分钟之内我要见到浴巾，否则后果自负。啊，这个大魔王。菲菲，你在这儿自己玩会儿啊。
江总，我把浴巾给你放这儿了，我先走了啊。江总，浴巾给你。你帮我擦。什么？没人教你怎么当女佣吗？你帮我擦。男女授受不亲。那我就要扣你的工资。你不睁开眼，怎么帮我擦？你耍我！你做什么呀？我绝对不会为了区区三个亿就出卖自己的。区区三个亿？我刚才怎么听到有人说没钱交学费啊？干嘛用这种眼神看着我？什么眼神？你看错了。你摸够了吗？江佩林，你放开我。不放。说说看，你那是什么眼神？就是崇拜的眼神。你长得那么好看，那么帅，我从来没有见过这么帅的男人。我一想到这么帅的男人不是我的，我就越想越生气。你想得到我？想啊想啊，做梦都想。那你为什么不同意陪我一晚？你又不吃亏。哎呀，人家是女孩子嘛，怎么好意思嘛？你就不要逼问人家了。是吗？当然了。你放开我吧，见鬼！怎么这么热啊？你不是一直惦记着我吗？你不是想让我成为你的男人吗？现在这么好的机会，你怎么能放过？不行，你明天还得工作呢。你觉得我身体这么差吗？还是说你在故意找借口敷衍我？冷静冷静，嘘，咱们不是还有协议吗？你怎么知道我完成不了？江总应该是一个有合约精神的人吧？那可不好办了。如果你不做点什么，要怎么证明你想让我成为你的男人这句话是真的？那你想怎么办？居然想让我亲你？给你十秒钟的时间考虑。我不喜欢勉强别人。菲菲的学费你有三个亿，为什么不拿去交学费？这又不是我的钱。算了，跟你们这种有钱人说不明白。怎么了？江总想帮我交学费啊？可以，我来交。你又有什么条件？保密。嗯，好了，菲菲，快去上课吧。等一下，爸爸妈妈还有重要的事情要做呢。好。江总，您的条件是什么呀？中午给我做饭。就这样？对，就这样。王助理会送你回家的。哈。不错嘛，很准时啊。总裁，没什么事儿，我先走了。嗯。哎，王助理，没什么事儿就一起吃饭嘛。好啊。来坐下，你今天中午帮我这么多忙，来多吃点。嗯，沈小姐，你做的饭真太好吃了。自从我妈住院之后啊，我再也没有吃这么好吃的饭。那多吃点。哦，够了够了够了，沈小姐，你们慢慢吃，我就先走了。啊？怎么，你很喜欢他？哎呀，我做了这么多菜，想着大家吃就很香嘛。更何况他不是你助理吗？吃一点有什么关系？你是我的女佣，
所以只能伺候我一个人，以后别再勾三搭四，如果让我发现，后果自负。要不你把我丢海里喂鱼？我是该夸你勇气可嘉呢，还是该夸你伶牙俐齿？我现在啊，就穷的只剩勇气了，你还吃吗？你要不吃的话，我就收拾走人了。你干嘛？你属狗的。江佩玲，自己在办公室吃独食，你也不叫我，我在走廊我就闻着味儿了。你们继续，我什么都没看见。这干嘛呢，小美女？我想杀人灭口啊！我都说了，我什么都没看见啊。那个，我是来谈正经事的。对了，我先找王助理。我真的是来聊正经事的。上次那个策划案，我又让人重新写了一份。希望你这次给我的真的是惊喜。不行，差点就晚节不保了。江佩玲真是个妖精，仗着自己帅，随便勾引我，真气死我了。不行，我要赶紧撮合他和刘娜娜，省得祸害我。什么宴会？是啊，明天段家要宣布他和沈安熙的婚事。我不去。为什么？你是迷倒万千少女的江大少爷，我跟你去的话，我会被那些万千少女的眼光给嫉妒。我就当你是在夸我了。我是你的女佣，身份不匹配，我不想跟你去。哎，你说什么？没听清。哎，好好好，我答应你，陪你去。哎，他怎么可以亲我？没经过我的同意，怎么可以亲我？这么不道德！来，大家吃好喝好啊！好好好，好来。他是谁呀、啊？不知道啊，好漂亮啊！那柳娜娜的小姐的风头都被他压下去了。这江总可真是会挑女人。这不是江佩林带来的女伴吗？这么多人看着呢。哎，你们看，江总居然把衣服给她穿了，这不会是江太太吧？江总，欢迎欢迎。你。怎么，段少对我的女人感兴趣吗？不是，好奇而已。这个女人很有意思，是应该好奇。佩林竟然带着这个女佣来参加宴会，还把她打扮成千金小姐，这不是在打我的脸吗？小姐，这是段家宴会，你千万不能冲动。江总的性格你是知道的，千万不能和他对着干。新仇旧恨一起算，我可咽不下这口气。哎呦，佩林，你怎么带个女佣来这儿啊？这种地方是他这种人能来的吗？江总的口味真的很特别啊。男人嘛，可是这个女人真的很漂亮。沈雨晴，你怎么不说话了？别以为我不知道你的真面目。佩林带你来，只是我把他惹生气了，他故意气我。你以为他真的喜欢你啊？做梦！柳小姐，我们好像不熟，你别叫他这么亲热，离我们远点儿。你们，今天是我们段家的家宴，柳小姐这么不给面子，我和贵公司还有别的合作要谈，我们到那边聊聊。你跟段叶成之前认识？怎么可能？这是他的地盘，他不想有人在这闹事而已。最好是这样。哪来的小屁孩？你是饿死鬼投胎吗？哪来的小屁孩？你是饿死鬼投胎吗？
太好吃了，这么好的地方妈妈居然全部带我来，太过分了。这是谁家的孩子呀？八百年没吃过东西吗？丢人现眼。但是很帅气很可爱呀，小孩子嘛就是要多吃点，吃得胖乎乎的才漂亮可爱呀。是挺可爱的，我先去找我未婚夫段奕成了，失陪了。非常感谢大家在百忙之中来参加我们段氏的家宴，今儿个是个好日子，我向大家宣布一件喜事，今年我儿子段奕成和沈家千金沈安熙小姐完婚，让我们大家祝福他们。好，喝好啊！哎，好，千万别客气啊！行行，恭喜恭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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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小雨，小雨，恭喜段少爷！你没有什么想对我说的吗？江总在等我，我先走了。段总，沈小姐一直在找你，调查一下沈雨晴和江佩林的关系。她可是江佩林的女人，难道你要跟她抢女人？这也是你一个小孩能来的啊！你别拉我！走。爸爸他们欺负我，他们欺负我。爸爸就是坏人，要抓走我。你们干什么？江总，是这样，这个小孩吧，他跑到那个宴会里大闹，我就想把他带过来，我没有欺负他的意思啊，我就是想把他带到去见父母去。爸爸他们欺负我，他们欺负我。不是，江总，这是您儿子呀。哎呀，江总啊，我真不知道这是您儿子，我要知道这是您儿子，就我十个胆儿，我也不敢呢。毕竟你走了。传了出去，还不快滚！是。喂，王助理，你先过来把菲菲接走，在车里等我们，我先找沈雨晴。是，总裁。菲菲，不怕了，这回啊，没有人敢欺负你了。一会儿你跟王叔叔在车里等我们，好不好？好。喂，沈雨晴，你在哪儿？事情我已经安排好了。什么事？你和柳娜娜的事儿啊。下午五点，帝国酒店顶楼，总统套房。你办事效率真高。那当然了，你吩咐的事，我当然尽心尽力的去办了。嗯？这是江总让我送给你们家小姐的，里面有卡片哦。这事儿办成了，3亿就到手，先把债还了，这样就可以美滋滋的当一个单身富婆了。你来了，佩林，我还以为沈雨晴骗我呢，没想到你真的在这等我。算他识相，如果我们的父母知道我们在一起啊，肯定很开心。我的女佣给你送了一束花，就是为了邀请你来观赏我和她的热情似火。我觉得这个主意不错，怎么样？有没有兴趣留下来观赏一下？沈雨晴，段总，他不会来的。那个重要的会议还有半个小时就要开始了。他来了，你去车里等我。好。段总，你找我干什么？小雨，你为什么和江佩林在一起？你有了难处，为什么不找我？段总，你都要结婚了，我们见面不合适。如果你的未婚妻看到我们在一起，可能会误会。不会。安熙是你妹妹，也是个心地善良的女孩，不会胡乱猜忌。我落到今天这个地步都是她害的，说了你也不信，以后不要给我打电话了。
当年你和安西的父母参加宴会出了事儿，我们大家都很悲痛，我真的很想陪着你，像大哥哥一样。大哥哥，我跟你没什么好说的，如果没事的话我就走了。打电话取消和段氏集团合作。总裁。打。是。江总，你怎么这么早就回来了？柳娜娜被我骂哭了，你去干什么了？这么晚才回来。我跟一个朋友吃饭，千万不能让他知道我和段叶成吃饭。知道欺骗我的下场吗？上次放过你，不代表这次你会那么幸运。我说的都是实话。哪个朋友？你今天怎么了？虽然我欺骗你和柳娜娜不对，但是你也不至于这么生气吧。沈雨晴，总裁知道你跟段远晨见面的事情了，你自求多福吧。说说看，做了什么对不起我的事情？我今天去见了段叶成，这些你不都知道了吗？你不会觉得我是他派在你身边的商业间谍，窃取商业机密的吧？恕我直言，你真没这个本事。你们是怎么认识的？他是我前男友。你怎么会有这样的前男友？怎么，你是觉得我配不上他，攀高枝了呗？错，我是觉得他配不上你。再说要攀高枝，你也是攀我。我可不是那么随便的女人。你是我的人，你只可以对我有想法。又胡说八道。明天我给你送饭好不好？你这么做是为了让我开心？嗯，你笑起来多好看，多笑笑嘛。以后不许和他见面。你总是管我的事情干什么？因为我喜欢你。你说什么？我喜欢你。不可能，你骗我。干嘛一直用这种眼神看着我？不许说你对我没有感觉。想到什么了？说说看。你无耻。说说看，我怎么无耻了？是你。是我。我找了你很多年，连菲菲都觉得我跟她很像，反倒是你一点感觉都没有。怎么可能，怎么会是你？那个是江佩玲。那我就用行动来证明我的身份。不熟悉吗？난당연히원했다사랑해너를现在呢？想起来了吗？真的是你。你知不知道这五年我过得有多惨？又当爹又当妈，还欠了一屁股债。那些债我都已经还清了，是我找的太晚了，抱歉害你一个人抚养费给承担。可你怎么会喜欢我呢？那天之后我就已经爱上你了。抱歉，今天我不该对你发脾气，这个人占有欲太强。江总是在向我道歉吗？都现在了还叫我江总？佩林，只有你才能做江佩林。嫁给我啊。可是我只是个女佣啊。这些都不重要，难道不喜欢我？啊，我喜欢你，我超级喜欢你的。